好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我们看一下，他说一铁锌道有200扎的线圈，其平均直路长度是31.7公分，有效截面积呢是10的平方公分，相对导时系数是5000。那你的铁锌的结构中有长度是3.14公里的气系，该气系的有效截面积与铁锌相同，在无漏磁通铁锌未饱和下，要在气系中产生0.2磁通密度的话，则下列叙述哪个正确？好，上面叙述一，我们可以把它画成下方这张图，就是铁锌左半边是缠绕线圈的部分。好，那今天同学我们把什么下方这边的图形把它简化嘛，把它等效成我们讲的电路，但是要以磁的角度分析，所以铁锌也会有磁阻嘛，也会有阻力嘛。好，我们再 RC。好啊，这样气系当然也会有什么，也会有磁阻的部分，就是 Rg。好，那这样这边左半边这边是不是有加速跟电流？那当然就会有磁动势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可以简单画成这张图。好，那画完之后，同学，因为你发现这题目是不是有一些单位？那我们先把单位把它整理一下嘛。这边是不是我们讲的这个平均磁路长度31.7公分，就是通引电流所走的路径的部分，就这个31.7公分，那画成公尺，因为我们通常长度用公尺，截面积用平方公尺的部分，所以这边是31.7公尺。更正一下，31.7乘上10的负2次方公尺，因为它原先是公分，所以我们把它画成公尺，就是31.7乘上10的负2公尺。好，接着这边还有个长度什么3.14公里的部分，它是说气系所以在这边就是 Lg 的部分。好，所以 Lg 是3.14公里，就是 mm， 所以一个小 m 多少？小 m 就是10的负3次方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把它整理一下，画成公尺，所以乘上10的负3次方 mm。好，接下来它题目还有提到说截面积嘛，而且截面积也是10平方公分，要画成平方公尺。那它题目有说气系的截面积跟铁锌是相同的。好，所以大家画一下，在这边，好，这个截面积10平方公分嘛。画成公尺，我是直接写了，所以是10乘上10的负4次方平方公尺。好，那我们把题目的单位把它整理完毕之后，我们就先找题目现在问的第一个磁阻的部分。磁阻的话，同学应该没问题。磁阻怎么做？就是你的 μ a 分之 l， 所以你现在的磁阻这边有没有看到？它是 G， 就是我们讲的，你现在找是气系嘛 ，A 选项找气系的部分，那会等于你的 μ a 分之 Lg 在这边。好，那因为你的 μ 会显什么 ？μ0 乘上 μg，μ0 就是我们讲的绝对导磁系数嘛，在这边4派乘上10的负7次方。那你的 μg，因为你现在这边是空气嘛，气系的部分，所以这边是唯一的部分。好，截面积的话是什么？截面积就是10乘上10的负4次方。那你的 Lg 我们刚刚说过，在这边下方这边 Lg 是你的3.14乘上10的负3次方，在这边。好，整理出来就是250乘上10的4次方部分，所以你的这个 A 很明显错误。接下来我们看 B， 它是找什么？铁锌的部分。铁锌在哪边？在这边，铁锌的磁阻，所以 Rc， 那 Rc 会等于什么？一样是你的这一个 L curve， 那就是我们讲的 μ a 分之 L， 但是你要注意这 L 下面写 curve 是什么？它说单纯就是我们所讲的铁锌的路径。那铁锌路径你要注意看因为这个题目是，因为你看下方这张图，下方这张图是不是告诉我们，你当通引电流产生磁通，这个磁通是这样在里面在流动，这是整个长度，就是 L 部分，就这一个。那因为你现在是不是还要什么？你还要扣掉你的 Lg， 才是我们所讲的单纯就是走铁锌的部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把它画这边，我们把它写这边。你有没有看到你的分子而言，就铁锌左路径就2相减，谁减谁？就整个长度，就是我们讲的这边 L 部分，去扣掉你的
一小段就是七七的长度多少？3.14乘上10的负3次方嘛，在这边有看到？所以你要扣掉 lg， 所以你是整个 l 去扣掉这一个，这是 lg， 才是你铁心所走的路径。好，两个相减啊，分母的部分就是4拍，就是我们讲的 μ0 嘛，4拍乘上10的负7次方。那接下来 μc 就是我们讲的5000的部分。好，接下来截面积还是一样，10乘上10的负4次方的部分。那你整理出来等于5乘上10的4次方。好，那因为同样要找总值组嘛，这 B 选项找总值组，所以这两相加，你的总值组呢就是2个 RC 再加 RG， 因为这两个做串联嘛，能看到？所以这边做出来就是255乘上10的4次方部分，所以 B 很明显也是错误的。接下来换 C，C 它找的是什么？找磁动势。那磁动势怎么求？磁动势是不是告诉我们说，因为你现在题目而言，是不是有跟我们是不是找出有一个这个，我们是不是找有总值组了？那你要找磁动势应该很简单，怎么找？你是不是可以透过你的这个磁通乘上总值组，就会等于你的磁动势，对不对？在这边。所以我们是不是要先把你的什么磁通先找出来？那磁通怎么做？磁通的话，是不是我们所讲的等于你的磁通密度乘上截面积？磁通密度题目有跟你讲了0.2。接下来你的截面积我们刚找出来多少？是不是一样？是不是10乘上10的负4次方？所以做出来这边就是2乘上10的负4次方。好啊，所以你的磁通找出来，那就把它带进去吧。所以这边，所以你们看到这边，你的磁通乘上你的总值组在这边。255乘上10的4次方，做出来这边是510 AT， 所以这边对不对你的 C 选项这边也是错误的。好，现在换猪选项，他说你的什么气息要注意是找气息的磁场强度。那磁场强度怎么做？磁场强度是不是告诉我们说你的 H 会等多少？是不是你的 L 分之磁动势的部分，对不对？磁动是多少？我们刚找出来了。前一题嘛，就是510嘛，除以你的什么气息的长度，气息长度多少？气息长度而言，题目有说嘛，在哪边？在这边。你要注意是找气息的部分哦，所以你要带是什么？你要带是 lg， 带进去是3.14乘上10的负3次方。那你的 F 要带多少？要带是510嘛。好，那你整理出来等于 1.6 乘上10的5次方。好，所以同学你应该选项看猪就是我们要的嘛？你看他说猪选项气息的磁场强度是 1.6 乘上10的5次方嘛，跟我们找出来是一样的，所以答案选哪一个？选猪。好，各位同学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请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